怎么用啊？怎么用啊？告诉我一下。你说带我吃好吃的，就吃这个，还儿童套餐，谁约会吃这个？你怎么了？怕我吃穷你啊？吃不穷啊，吃死你！再说了，这也不是约会，好吗？不喜欢吃不吃。吃。仔细想想，你是第3个带我来吃儿童套餐的女人。第3个了，有故事啊，说说听听。第1个是我妈，自从我妈走后，就很长时间没人带我来吃过了。第2个呢？第2个是我姐。哦，我后妈带的那个姐姐。啊。她也走了。啊。你别误会啊，不是你认为的那个走了，是离开我但还活着的那个走。吓死我了！那我还挺荣幸的。吃吧，你想吃什么，今天都满足你，全部我买单。这是你说的啊，你可不许反悔。不会。要吃冰淇淋吗？儿童餐而已，你还真把我当小孩了，还冰激凌。行，那算了。巧克力口味的。行，这就给您买啊。啊，儿童套餐里的玩具可都归我啊。归你。你知道今天面试的时候，他们拒绝我的理由是什么吗？他们说嫌小，压不住客户。你觉得我嫌小吗？你也这么觉得啊？那，你在我心里啊，就是个小女孩。每次不开心呢，就拿儿童套餐哄哄你，你不就哄好了吗？哪让大人那么好哄？我吃儿童套餐是为了要这个玩具。哎呀，别不开心了，等到你30岁的时候，你要求着别人夸你嫌小。那到时候我可不好好哄了，我跟你说。那到时候再说到时候呗。到时候我要包，包就很贵很贵那种名牌包。我现在就给你弄个包。炫爷啊！
呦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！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怎么不提前说一声呢？回来几天了，这不是忙着找工作、找房子吗？哎，来，先喝一口。哎，喝一口，喝一口，来。好久不见。怎么样啊？还天天加班？嗨，老样子呗。你上次到底为什么突然回老家呀？哦，我大姑给我打电话，说我奶奶病危了，我回老家照顾了一段时间。啊，其实上次你走的时候，李锦过来找过你。哦，是吗？那你这次回来之后联系他了吗？没联系，但我去看过她，她好像已经有了新的男朋友。她这么快就有新男朋友了？哎，我本来这次回来就想把事情跟她说清楚，但没想到人家已经有新的生活了。那又怎么了？你可以重新再把她追回来的，对不对？是哦，不管她愿不愿意重新开始，我倒是欠她一个交代。来，来，哎哥。回来啦！啊，回来啦。你想问你就问啊！你小姨不让我管你的事情，不问了。这么听话啊？不问啦？那以后咱俩还日常交流吗？我问了啊。来，问吧。那个廖哲吃什么了？转半天就问这个呀？那民以食为天，这不重要吗？我俩就随便吃点儿。怎么能随便吃呢？哎呀，你要是往后，你晚回来，你就告诉我一声啊，省得我们买那么多东西浪费了。你自己吃啊，你别我不在家你就自己不好好吃饭啊。哦，装上了啊！哎，这次这个角度比上次那个清晰好多。这回你姥姥肯定发现不了。你看半天了吧？啊，姥姥也该休息了，你也歇会儿。你先去洗澡吧，我再看一小会儿。嘿，快去快去快去！你洗完我洗，快快快！真高兴。我先去洗啊。嗯。正本的看了几十年了，还看，有什么大的新意？